人了。啊，你这个是直接挤压的是吧？这个面就是那种主要就是淀粉，就是玉米呗，是吧？对。现在说话就能录上。啊，能够。你别给人录了。不，他到时候可以剪。可别录了啊，老弟。你起来，我再放点水。这么压能省点事儿是吧？嗯。你有的还专门开汤的馆，啊，这东北的。凤城有吗？有啊，专门汤的馆。看看，这种这个转汤的方式比较先进。你要一碗？啊，一碗。你要开汤馆，我就给你转。哎，一会儿你瞅着大条一会儿。啊，对。看看现在开了。这水开一小会儿就完事儿就好了。对。这就好了呗。录，哎，就这样，您瞅瞅。大家看看，热气腾腾的，就是这种面食吧，特别筋道，吃的特别筋道，略微的有一点酸味儿。2个大碗，等他来这录小视频呢。行了。上饭喽！你看上汤了哈。好嘞。看看这个条儿，吃着特别筋道。这个汤呢，一直都是以前那个味道，有一点酸味，但是这个酸味非常非常小。这家小店就是在这个汉蒙市场这块儿。这个酸汤呢，我印象的时候10多岁我也会转，但是现在都忘了。那时候是拿大锅转，它不容易转到外头。现在估计都忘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。